我在这里还说一下，采菊东篱下，悠然见南山。我要认真地讲这两句，还要回过头来讲，原因在哪个地方？这两句很重要。我们也稍稍地讲深一点，采菊东篱下，悠然见南山。那个见，有一个版本是望南山，对不对？苏轼说，要是着望，那就一片神气索然。只有见才好，望就很糟糕。原因是什么呢？苏轼没有讲，主要原因就是望守有意，见则无心。为什么有意就不好，无心才妙？为什么有意就不好，无心才妙？为什么是这样一个情况？如果是有意的去看南山、看楼山，那就说明陶渊明的内心还比较亏欠，就是他的生命本身还不圆满，还欠缺什么东西。比方说，如果我失联了，我现在跑到东湖上看旁边去，就是我内心还有欠缺的某些东西，我必须通过美景的刺激来转移我的忧愁，来转移我的忧伤。就是用庄子的话来讲，他还是有待的，听懂了没有？他必须借着寻求某种外物，他的生命还是不充实的、不圆满的。见则无心，陶渊明的悠然不在于见不见南山，他在见南山之前已经悠然了，我胸次悠然了，他已经很充实、很洒脱，他心里非常的宁静、非常的悠然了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两句很重要，他不是见南山才悠然，而是怎么样啊？已经悠然了才去怎么样啊？才是见南山。这一句很重要，他不是见南山才悠然，而是怎么样啊？是悠然见南山。他是写生命本身的充实，本身生命本身的超然，被生命本身的自在。比方说，打个比方说，我刚才讲的，大家这个举的例子，大家还没有容易懂。陶渊明这个是语言，没有哪个字很难，但实际上写得很深。我举个例子，我现在是个穷光蛋。我举个例子，我的确也不富，但也不是穷光蛋。我再举个例子，我特别爱钱，听懂了没有？如果我现在是个穷光蛋，我特别的爱钱，我是个穷光蛋。我突然的天上掉下个大馅饼，花了20块钱买了个彩票，中了5-8万，听懂了没有？我写的一碗滑的风，听懂了没有？我也悠然了，听懂了没有？我和大家讲，我这个时候我虽然也兴奋高兴，但我生命本身是有欠缺的，听懂了没有？我必须是我的快乐是有待的，我不知道我明白了没有？我的快乐是有待的。陶渊明不是见了南山才悠然，而是悠然见南山。山气日夕佳，飞鸟相与还。他是写的生命本身的充实。我们再看看底下，他说此中有真意，欲辨已忘言。那个此中，就是指陶渊明在此时此地之中。那个始终就是在采菊东篱下，悠然见南山，山气日夕佳，飞鸟相与还的这个此时此地之中。那个始终往往很少人解释，它就是指在此时此刻此地之中。有真意，关于那个真意有不同的解释。大家可以看得到，有这样几大体上有这样的两种不同的解释。一种真意是说，这个真意是指人生的真谛，是第一个解释，这个真意是指人生的真谛。第二种解释是说自然的意趣，是指自然的意趣。关于自然的意趣，现在很多作品上是这样解释的，人生的真谛也有很多作品显示这样解释的。自然的意趣，大家可以看这些以这个解释的，就是陈千帆先生的古诗显著还是什么东西，我现在不记得了。
这两种解释，我们看看在这个时候中间对不对，始终有争议。那个争议是不是人生的真谛？先说第一个，他说在此时此地之中有人生的真谛。那么有什么人生的真谛呢？我们看看人生的真谛讲不讲得通。始终有争议，他说人生的真谛是在采菊东篱下，悠然见南山，山气日夕佳，飞鸟相与还。这个此时此地之中，显然很难说有什么人生的真谛。那么是不是自然的意趣呢？是不是自然的意趣呢？显然说它是自然的意趣，也有一点毛病。就是采菊东篱下，悠然见南山，不仅仅是有自然的，也有什么？有人为的行为，大家注意到了没有？对吧？也有人为的行为，不仅仅是自然的。那么显然这两种解释都有一点不太契合，也可能都说到了一部分，但不是前提。我在这里和大家一起来讨论一下，那个真是生意的真是什么意思。西方20世纪一直到现在，有个很重要的哲学流派叫语言哲学，又叫分析哲学。那种语言哲学就是精细的分析一些重要的范畴，它的内涵和外延，把它辨别得非常的清楚。从这个角度来讲，真义的那个真有三个层面，真呢有三种层面的真。第一种是认识论上的真，真义的真。我们看看认识论上的真是什么。认识论上的真呢，就是主观判断，人的主观判断和客观对象符合一致，这个判断就是叫认识论上的真，就是真。这种真就是认识论上的真。我来举个例子，比方说呢，我来拿着这个杯子，来，这是个不锈钢的真空杯，我说这是一个不锈钢的真空杯，这是不是个不锈钢的真空杯啊？是的。那么我这个判断和这个对象一致，这就叫认识论上的真。如果我说这是一个美女，那显然这我这个判断就是非真的，那是第一个，那个真指认识论上的真。第二种真我还是举一个我常举的例子，比如说我举一个演绎推理的三段论，我举一个演绎推理的三段论，逻辑学上的真。演绎推理一个特点就是大前提、小前提、结论，对吧？我来 举一个逻辑推理的例子，大前提所有的人都是动物，小前提孔夫子是人，结论所以孔夫子是个动物，大家说对不对？你看所有的人是个动物，所有的人都是动物，小前提孔夫子是人，结论所以孔夫子是个动物，有什么问题没有？没有问题。在这个推理过程中间，孔夫子就是个动物，你还找不到什么毛病。但如果我在课堂上讲课，我说我一上课就说孔夫子是个动物，同学们，大家肯定以为我今天神经有毛病，大家说对不对？那么问题在哪个地方？大家说，由于我们在推理的过程中间说孔夫子是个动物的时候，是在动物学和生理学的意义上讲，所有的人才是个动物，对不对？我突然在课堂上说孔夫子是个动物，我们课堂上是社会，大家说对不对？不是动物界，那么我们就离开了这个大前提，大家说听懂了没有？所以就是错的。好，我们在这里讲第二种是逻辑学上的真，第三种就是哲学中间存在论上的真，或者又叫生命存在状态上的真。哲学中间存在论上的真，或者又叫生命存在状态上的真。我在这里我来和大家说一下，一个人或者说社会中间所有的人，在大部分情况下你在生命的存在状态上都是非真的。
所以收素材有一首诗词说：“夜饮东坡醒复醉，归来仿佛三更。家中鼻息已雷鸣，敲门都不应，依仗听江声。长恨此生非我有，何时忘却营营。夜来风静胡文平，小舟从此逝，江海寄余生。长恨此生非我有。”在这样的生命体验，像李白是体验不出来的人，我告诉你，李白从来没有体验过这个问题，我是不是我，听懂了没有？大家你问一下，你是不是你？我经常问，我就不是我。大致的情况下，我没有占有我自己，我不是我自己，我在整个社会的人群中间，只要我想在社会上奋斗的像人模狗样，那么我就比起张，听懂了没有？我就必须在社会上演戏。长恨此生非我有，我告诉你，你可能在你父亲面前就不是你，也可能你把门关了，你个人在房间里，可能这个时候才是你，听懂了没有？大多数情况下就不是你。比方说，我经常跟同学们举例子，打个比方说，我在社会中间，我从高中毕业一直到研究生毕业，我就特别的怕跟不认识的领导在一起走路，那个时候年纪越轻，我又怕说错了，我爱胡说八道。如果前面我总记得我在华师刚刚毕业，如果前面是一个书记，我心里就很麻烦，我要骑个自行车，糟了，我又追上他，这怎么办呢？你追上他又要无话找话说，我又找不到，听懂了没有？大家说我想出个什么办法吧，我就跳下自行车，张着个链条，哪个地方坏了的样子，磨磨蹭蹭的搞那个链条，一看到走这个岔路口，就是马上就上车，啪冲上去转个弯算了，听懂了没有？我相信很多人可能有我这个经验，对吧？跟话不投机的人在一起很痛苦，因为我不会应付。现在年龄搞大了，人搞得圆滑那些，看到的那些混蛋当官的，我也可以讲得比较好。打个比方，打个比方，比如说我对门没有这个事啊，我对门就是一个李书记，那个李书记我从进华师他跟我一起毕业的，我亲自看到他是怎么爬上去的，吹牛爬马，他就是个典型的小人，听懂了没有？我每次看到他，我心理上的反感，但我每次都没有表露出来，听懂了没有？比如说哪天早晨起来，起早上起来，他比如说今天早晨起来，他说戴教授你买早点，我说李书记你也买早点，听懂了没有？他说天气变凉了啊，对，我说对，天气是变凉了啊，听懂了没有？他说要加点衣服啊，要注意，我说你也要注意啊，多保重身体啊。这个时候我心里烦死了，听懂了没有？但我面带微笑，听懂没有？笑得很开朗，听懂了没有？他也笑得很和蔼，两个人都很友好。这个时候那就是真是叫长恨此生非我有，听懂没有？如果我要真的想占有我自己，听懂了没有？早晨把门打开了，就看到这个小人，那我就要怎么说？我说呸，今天我真是倒霉透顶，把门一打开就看到你这个小人。如果我真的哪天鼓起了勇气，我想这样说了，那就叫此中有真意，听懂了没有？我讲明白了没有？我就是我。这个时候他说在采菊东篱下，悠然见南山的此时此地之中，我陶渊明才回归到了我本真的存在。大家不要笑说你没有演过戏，我告诉你，你在人生的所有的场合都在演戏。我认真的思考过，比方说我经常举个例子，我亲自思念过一次，比方我太太，我在我太太面前说的很多话也未必是真的，听懂了没有？打个比方说，我今年54岁，我太太也是50多岁出头的人了。女同志不管多少年龄，我认为都比较喜欢漂亮，这是天然如此。男的也可能喜欢漂亮，我也喜欢漂亮，但是我知道我长得不漂亮就算了，听懂了没有？我和大家讲，比如说他到秦皇岛长沙去买一件衣服回来，他说你看穿得漂不漂亮，试衣服。我有一次跟我说，打个比方说，你看女同胞到了50多岁，不管穿什么东西，我觉得都不漂亮了，听懂了没有？
但这个话我从来没有跟他说过，听懂了没有？我如果我要是20年前，打个比方说，我说你在别人买衣服了，你不管穿什么衣服都不漂亮的，那他肯定要哭，听懂了没有？还有，我要说，我要如果说有一天我说你这个衣服买的不好，穿的真的是不漂亮，结果很麻烦，你知道吗？有两种，一他心情不好，第二他如果心情不好以后，你说这个衣服没有买好，好吧，这个衣服是1200对吧？下次买个2200的，听懂了没有？你说这个衣服不好，下次再买一件。我又花了钱，听到没有？他心情也不好，他买一件衣服回来说：“你看那漂不漂亮？”我一般的情况下我都说还是蛮好的，听到了没有？大部分情况都是非真的，我和你们讲。长恨此生非我有，人生真的是这样。而一个人想做个真人，那个省里马上就请我去跟他们干部讲一下陶渊明，讲的题目就是我跟他。他说让我讲，我说可以。他说讲什么？我说那就讲如何做一个真人。他们领导急死他的话，我认为这些混蛋领导，没有哪个人在99.8%的情况下都是非真的。他从我还有的时候是真的，他们可能一点真都没有。人在那个真和假之间，那么在存在状态上的真，这个此中有真意的真意，就是指他回到了生命的本真的存在。本身的真，生命的本真的真意，欲辨已忘言。关于这个辨字，如果你们去看，你们去看书，你们就会发现，关于这个辨字，很多人就引用了庄子的大辩忘言。大辩忘言，言者所以在意，得意而忘言，那都是庄子说的。但是他们有一个没有讲清楚辩，大辩忘言是什么意思？庄子是这样说的：庄子这个辩也者有不辩也，大辩忘言，包括他的得意忘言。我和大家讲，那涉及到我们中国古代哲学的语言观。大家都知道海德格尔说了一句很深刻的命题，他说语言是人存在的家园，对吧？他说语言是人存在的家园。他还有另外一个很重要的命题，就是诗意的栖居。我们现在我觉得不管什么好东西一到中国来就搞得很俗，像那个国房地产商到处的广告就是诗意的栖居。哎，我看了以后我真的是很愤怒，你知道吗？比方说海德格尔就有一个很深刻的命题，他说语言是人存在的家园。他说你的存在在哪个地方，你的语言就在哪个地方，语言结束了你的生命存在，就是他的语言表示了高度的信任。我们的无论是儒家还是道家，古人的语言总是表达出不信任的样子。比方说孔夫子就说过，要听其言而观其行，光你说了不上手，我还要看你怎么干的。就是对你的语言，从孔夫子开始，我估计中国人从一出生就喜欢撒谎，听懂了没有？我估计可能是这样的。为什么孔夫子一开始说要听其言而观其行呢？我一个亲人到美国去读书，他说他那个老师从来不说假话。我估计那个老师大概没有那种长恨此生非我有的感觉，因为他总是说真的。他要说 good 就是 good， 他要说不好就是不好。好像我们这个名字好像很难做到，所以我估计有一种背景。比如说庄子也认为语言不能完美的表达情感，他的语言也表达了出高度的不信任。比如说玄学一个很重要的命题就是言不经意，对吧？言不经意就是语言不能完美的表达一个人的情意，他这是表达出对语言的不信任，不是说，他这是表达对语言的无能。有很多完美的体验是语言表达不出来的。但这里的辩也者有不辩也，大辩忘言还不是这个意思。辩也者有不辩也，那个辩就是以给一个事物，给一个人下一个定义，做一个判断。给一个人，给一个事物下一个定义，做一个判断。打个比方说，
因为你们在这里跟你们下定义不好，我帮我跟我做个定义，下个判断，做个下个定义。我叫戴建业，说戴建业是华中师范大学文学院的一名教授，我帮我变了，听懂了没有？听懂了吧？这就叫变，我帮我变了。戴建业是华中师范大学文学院的一名教授，变也者，又不变也。我告诉你，庄子这个人深刻的没办法，他聪明很。我们这个民族啊，是个早熟的民族。庄子死了以后，很少人在思辨的深度上超过庄子。变也者有不变也，什么意思？戴建业是华中师范大学文学院的一名教授，变了。庄子说这是小变，不是大变。这是这种最低级的变，最低级的变，不是那种高级的变。他说有不变也，什么意思？你看，我除了是华中师范大学文学院的一名教授以外，我还是我太太的老公，我是我的儿子的父亲，是我母亲的儿子，对不对？我是我同事的朋友，是我敌人的敌人，对吧？我年轻的时候还是我女朋友的男朋友，对不对？对吧？如果我特别浪漫，我可能是我情人的情人。我有很多身份，大家说对不对？我有无数个身份，我有很多很多身份，每次变只能在你一个无数的身份中间能够变出一种身份来，大家说对不对？华中，我是戴建业，是华中师范大学文学院的一名教师，只是从我工作的角度来辨，职业的角度来辨认我，是不是这样？在我很多还有人能还有朋友这些所谓的关系中间的辨，他统统都把他遗落了。所以说辨也者有不辨也。那么最高级的辨，因为我说大辨你们老笑，那我就说高级的变，对吧？那么最高级的变是什么东西呢？就是妄言。妄言就是无言。为什么要无言呢？大家说，你看我站在这个地方，你看我不动，来，大家都不说话。我是个完整的戴建业，听懂了没有？我是我太太的老公，是我儿子的父亲，是你们的老师，也是你们的朋友，是同事的朋友，是领导的下级，砰砰砰，全部有了。这一变了，我就把我瓦解了，听懂了没有？完全把我割裂了，把我搞完蛋了。我告诉你，到18世纪欧洲人才懂得到这个命题。欧洲一个犹太人哲学家非常了不起的，叫斯宾诺莎，他就一个很重要的命题，我们现在把它叫辩证法，其实是个非常重要的命题。他说一切肯定皆否定，这个很深刻的吧？戴建业是华中师范大学文学院的名教师，是不是肯定的我？但肯定我的同时又把我怎么样了？否定了，把我瓦解了，这是个很深刻的命题。